你要吃吗？你要不要吃？爸爸给你吃，你吃不吃？啊，你怎么了？你要拿什么？不吃燕窝，不吃燕窝，不吃燕窝，明天再吃呢。你今天已经吃了两瓶啦。爸爸给新的东西你吃，你看看，杏仁糊窝了吧？那天他通过了开心果糊过敏测试。你知道他干嘛吗？他拿完烟花就准备去拿勺子。你没有发现他放下了燕窝了吗？哎，大豪，待会儿再刷牙。好不好吃？好吃吗？好吃吗？不好吃啊？还吃不吃？啊？你不喜欢吃啊？他不喜欢杏仁的味道。嗯 ，I guess so。那有点欲罢不能，因为是甜的。好累啊！他去玩这里，他去这里啊！他每天早上都这样。真的。然后再拉开这个木椅子。他吃完了，他刚才可能不吃。你要不要坐上椅子上面吃？啊？小心。好吃吗？所以，那，他应该是接受了那股奇怪的冲击的刺味，刺鼻的味道。我也要吃了我的墨鱼仔。啊，这个花很漂亮，那天我们在门口买的。奶奶呀，哪里啊？没有奶呀，没有奶呀，哥。今天要喝奶定是怎样？喝水吧。喝水啊，我去拿支水先。忍得吧，帮你试一下。那妈妈给你拿，妈妈给你拿，妈妈给你拿，拿，妈妈给你拿。你以后要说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小心磨。你要吃哪个？为什么你做的这么搞笑啊？火锅还吃吗？他们都被蒙选。哦，那你不吃了？你有想买房呢？我们很乖的，会不会太变了？蛋蛋，再回来一点好不好？爸爸，你要下来是不是？去吧。哦。你不吃了，刚才你已经扔给胖妹吃了，对不对？你们那么快吃完了？快！靠近一点，抱紧一点啊！抱紧一点啊！你好快乐呀，小朋友！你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，宝宝腿站，快点！他晚上的时候想出门就去拿衣服了。所以他去拿衣服，他不是想洗澡，他想出门。那你我问了你四次睡不睡觉，你点头干嘛？你没听懂我讲话。他想出门睡觉。可可奶奶的。然后胖妹明明只有一口，他已经舔了十五分钟。一滴好不好？不是一口。跳那天是你还是他戳了个洞啊？他吧，这纸灯上面有个洞。跳，我们看花花，这是不是花花？好看吗？好看吗？
么文画画的平时？像不像？爱仔如养花。爱仔如养花。你们问这个，闻一下，闻一下，说说，像吗？像不像？像不像？啊？哎，他说没有味道。晚上鼻子开始痒了。哇，你最喜欢哪个花花？这三个你最喜欢哪一个？最喜欢哪一个？你认真选一下。哎，周云斌哥，你要哪一个？他跳得很认真哦。你看看吧，这些你要不要？你要哪一个？哦，这一个。这个不要。他这个屁股，他有表情的时候，真的跟我很像。你要那个菊花是不是？你要干嘛？他在做深蹲。深蹲。多做几个吧，累一点好。那我拿开这个。哦，你还要我闻啊？很善意，没有味道是不是？那个你也要闻是不是？你站好了。你站好了。啊，没有味道是不是？没有味道。你给他买百合熏的他。还要买几朵玫瑰，他就知道。哎，你发反掉色下来的。哎呦。你要去英国吧。My family， 我们刚才教他那个 If you're happy you know it， clap your hands， 然后他就 clap 他的 hand 了。我们说看完这一首我们就去睡觉觉了，是小朋友都逃不过的 Coco Melon 啊，睡觉觉啦，爸爸带你。 Coco Melon 成功之处肯定是因为肯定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它是 3D 的哦，比较立体，然后比较轻散，除了那个很可怕的恐龙怪兽以外。那个是 Coco Melon 吗？是 Coco Melon 的长发。爸爸去拿睡袋了，开回空调我们就睡觉了。你自己下来啊。厉害厉害，你陪爸爸去拿睡袋吧。睡袋呢？他又来找我了。来，要睡觉觉了，老爸。要睡觉觉了。嗯。切。切啊！睡觉觉了，老爸不玩了，我们明天再玩啦。怎么啦？哦，放回去。嗯，收拾好你的东西。嗯。嗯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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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近好像不是 很正常哦。对，可能会怪爸爸。啊？老了。很凶哦。暴躁。啊，你看，去吧。脱了袜子了又不睡觉。胖胖懒我。我刷牙了要。你都揉眼睛了，拍手，怎么拍手了？拍手先，先拍手，称赞一下宝宝刷牙的技术。不要赞扬我，你要对我的刷牙行动表示高度的赞赏。每天都要连哄带骗的刷牙。哎，宝宝亲亲的，亲亲的，亲亲的。所以乐宝真的保持一口很好的牙齿。哎哎。哎呦，乐宝很棒的。乐宝很棒，很勇敢的，是不是？刷牙呀？不是，我还没刷，他都把自己咬晕了。
哦，很勇敢的，牙牙是一定要刷的。大错错了吗？后面看了吗？那是放屁。加油哦。这个样子了，你看了。那我直接换到这里，你就可以刷。对啊，我直接换到这里你就刷完了。我们先刷牙，刷完牙先不行，他爱吃甜的东西。每天的进程都很相似的，连哄带骗，循循诱导，再到强制刷牙。乐吧，牙牙是一定要坚持的，牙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鼓掌！鼓掌！勇敢了，今天又。宝。闷闷闷。洗。一。进。放睡袋了。乐吧，洗。要睡觉觉了。他为什么会这样？整天跟老同学。老同学。为什么会耸肩呢？不知道哦。那他怎么用力的？那他怎么拉臭臭了？拉臭臭怎么了？拉臭臭是怎么了？拉臭臭怎么了？